大家好，我是孙小七。今天回到老家来看一下我们老家有没有这个春笋。因为下了几场大雨，肯定这个春笋全都冒出来了。你看这种小笋子，哇！哇，这里面都是春笋的天下。还有好多没长大的。这挨着到处都是笋子。哇，简直太喜欢了！挨着全部是。